小男孩新学了一个汉字顺口溜，它是这样的：小绵羊咩咩叫，头上顶着两只角，三横一竖忘不了。你知道说的是哪个汉字吗？这就是汉字羊，绵羊的羊。小绵羊咩咩叫，它的笔画顺序是点、撇、横、横、横、竖。布布把字卡装进了口袋里，他认识了一个新字羊，要去考考露丽了。